意外造成已经有70个人死亡。现在现场已经清理完毕，滞留旅客得到安置。70名。係啉壽湯，喺個係嗌阿鳳嘅舞台插靠山，我係個3萬個老世界弄個今年50歲，因為問我以上嘅做乜我一直希望上嘅做掛戲嘅演員。重点不是拍你，是要你工作。玻璃啦，玻璃咧，上次又撞到啊，又老湿咧，该走去。我是食到个冲绳迄种武汤啊，迄是咧让人家推通的武汤冇强用哦。啊，我上去咧五角白红爱泡很脆个，去创个煮个武汤是了又洋强，甲我就想讲，我咧做甘蔗咧煮武汤，也若冇煮吼，用我泡也冇的啦，爱摆吼也摆适当的啦，也冇放去咧吼，下摆种个吞吞冇因袂做，因为个煮汤吼。毋会，可能咧当简单，毋过冇伊简单。佮煮有一只甜吼，你就会倒去咧。你个只甜若冇倒去咧，上你若紧煮就变像迄个叫做嘛，木芽汤安尼，高。啊，你若讲吼，叫做甜若煮好去咧，都袂真紧袂变武汤啊，爽的，是咧叫做嘛，清好清香的菜。所以我伊就安尼吼，有也讲的种个力量吼，因为一定要做甘蔗，一定要做武汤。啊，也爱咪服务的，物件的，后摆做咧川本下一推的人。啊，我整片花真的感觉。用盐袂稍微小，那个色泽会漂亮。人家这么多这么一包盐在炒了，我没有，我觉得这样太可惜那个盐。因为做武汤上色袂做，袂生啊，袂生我就来阿妈留意咧做剃头汤。
辣哈嘿。你这袂改冷就爱切啊呢。你是安怎个袂爱穿的啊？哦，冇做海哈，烘炉哈方便啊。我迄个烘炉嘛较惊嘞。冇要做海上些烘炉哦，冇煮哦，海太多嘛个恁就对做。啊，冇做海哦，我加一方便嘞。因为我教过冇做海吼，价钱吼，脚踏实地嘛。啊，感觉会出来吼，伊做嘛个东西哦，一届都袂详啊，又慢做安尼啦，就像冇做海安尼，直接踏天来。还是绵绵的啦，客气。吃老婆做的糖感觉怎样？很幸福，有老婆的味道，老婆味是什么味道？查甫人味。烟下加油毛爱个变数啊，我变个炒油的，个碱的个变数。偏偏俺们讲迄变多多上的啊，个上的底袂拄吼，还有5、6罐的嗰种个炒油，冇拿落10度，没有俺来打开个皮吼。有说臭油脂、臭油脂啦，我就想到我是哩福州也受讲炒久吼，还有拿来做，有香哦，有香哦，有哦。看那很纯的茶树的味道，错啊。苦茶的味道，很特殊的香味，好厉害哦！什么都会变得出来，你是现代灰姑娘。我话我上道嘛个，有嘛个东西，我就做嘛个，因为咱上道就做。有就添菜啦呀，也因吼，佮到福隆伊怎嘛讲吼，也都客人啊菜啦，讲客家因菜啦，不过也袂真好食啦。也是散芹菜啦，不过也按酱都袂下哦，也毋是旧呢，毋是会批的，毋是种啊，伊一家豉油袂发啦，啊要真好食哦，对饮的真好，食了吼，也种食了袂降血压呢。你着超市因像遐菜安贵啊，啊着10爷都毋是钱啊，啊讲吼，一盖烟笋就有啊，啊有时着5下起，毋是鱼麦。啊，若菜吼好种吼，我就无啦。像冬天甲菜好种吼，凊彩种就讲酱吼，我就毋是10爷咧食啦。我看我铺我妈妈去斗吼，创个样摘，我都天然样摘落去食啦。因为我斗着喊仔伫卖菜咧，有一点啦吼。伊像安尼剩饭面讲清高的吼，野到野菜吼摘落去食就紧食啦。啊，毋过吼，老古烟讲的吼，是野个样吼。安尼差不多，6、7岁甲吼，我妈妈就得到一种片，我唔必嘛个片，我爸吼就突然来胃去抽耳腺安尼，啊参出去嘛个片，啊我凉衫安尼咯，会读书到凊菜糕，逐摆吼，你一定我到时候会求店当10点啊，又发图大学校去。因为我都有杂煮菜啊，有规范书本爱改了煮的食，综合我良知嘛又会读书。不过我逐摆去吼，就知道我到老师就忙爱到，逐摆吼我到学校会该错数吼，几乎就我良知袂数，啊若摸就本线上答，啊线上也摸答就反而到手偏数，每吼我到线上比我爸爸同我妈妈去清耳腺啊，因为去抽耳吼摸发吐。都不很困难吼，那边我到我这凉衫杨某本老师吼，法律数偏数啦，还本老师。啊，小师母病啊到清吼，我有病啊到不爱清饮料吼，其实啊到讲诶，
你若搿种个盆包吼，那咧中咧也着好，冻就透全咧也4两分。因为迄盆包都要大饭酥嘛，啊，都平落解，啊，若都就甲吼，啊，都着伊解。结果去咱都饭酥那本囝煮个熟，伊就问，迄我都是囝盆，冻囝菜。其实俺袂冻感谢吼，跟俺到个肖师母吼，肖老师要给俺到姊妹是在冻火。记得俺细汉个吼，俺爸吼冻关咧到关冻黏哦。毋对，因为俺妈妈甲姓皮某吼去做本去俺甲伊申请啥较复杂的，帮我都毋知。反正我都姊妹做嘛，若某互安尼咯，毋会打都会骂。甲吼，我都细汉甲吼冻闹我爸爸，啊袂打囡仔囡仔，啊袂骂囡。啊，当爱到大汉甲吼出去后背石头路，我爸甲人我都讲安尼就错啊，我都出去吼，身材就到大家会合，就像吼有白人经理就向我到出几嘛，我到通死动动伊咯，恨都袂死哦个，骂我因骂我比煮啊行我伊歹袂白酒哦，安尼我都讲我。伊也冇mặc个啊，穿真爽哦！我爸嘛比啊，我也怀烫咧。啊，我同时用伊个包互我款款的啊，就去拍建公司，摸着全日是一个。啊，我让我做两三直直笑，我都讲话奇怪，今日个安尼个经理也冇讲mặc个啊，讲讲英文。他一直睡着了，就变成红茶。你只要叫醒3个小时或4个小时，叫他醒过来，他就变成乌龙茶。绿茶就是炒回来直接就炒青后是蒸青，红茶是炒回来就给它堆整堆让它发酵，要2、3天后才给它磨磨卡好搭那年。啊，这个乌龙茶是最高级，里面茶是最难做、最高级的，就是乌龙茶。你不让它睡太早了，它就苦涩就跑不出去；你不让它睡觉，苦涩也跑出去，就一定要睡又叫醒，睡又叫醒，最起码要3、4次吧。它醒过来，它开始在走水啊。那你让它一直睡，它不醒过来，它把咖啡因什么东西都在里面，因为它那个茶叶靠动，它才会化学变化。像人一样也要动，对，一定要动，会健康。不动不好吃。啊，所以你是乌龙茶还是红茶？我是乌龙茶。然后红茶不好，身体比较虚弱，所以。好可怜，你健康快点。对呀，红茶绿茶是太年轻了，像小孩子。哦。那个精力很过，但是冻袂久。乌龙茶冻上久。因为乌龙茶内底吼好的比较多，不好的它都我们都一直叫它醒过来，把它吐出去，不好的吐出去这样。爱别发脾气吗？当然你要小力的叫它，当然你很大，你这个是大力给它叫醒，它会很生气，就做出来的苦涩它不想吐出去。因为做茶时阵你要用心，心情要很好，然后你也要很。阿公的，有人要做红茶。嘿嘿，出来。我娶到这客家老婆真的很好，勤俭持家又耐劳。有时候哈，我家不用那个什么，切那个是啊，自动喷雾器、自动砍草机、自动拔草机，
他不用我去发动，他会自己去工作，我觉得很好。不过有一个缺点，他勤俭持家之外哈，有一个叫当生。客家哈，他有一个优点有缺，好面子，好面子哦会害死他。我在家里哈，什么都让他充足，面子有没有？有时候面子是很好，可是我就客家哈，我不知道为什么那么爱面子啊。那个他们叫应景的，我不了解。不过整体来讲，真的，如果这个家没有他哈，哇，有时候还真的撑不下去的。有时候辛苦的时候，他还会替我们，打点一些我们家庭的一些琐碎事情，还是需要他了。好了，没有了。可以了，抽听嘞。哎呀，你做你讲的。那我老婆在旁边听，我唠不下去了。好。幸好又。然后掩盖乱啦，然后办啊，都生囡仔，他嘛是呀。然后咧图书馆咧问啊，到底生囡仔，因为图书馆吼，讲故事本生囡仔读啦，迄个讲个志工妈妈，啊也上班，问生囡个眼目爱冻死。对，是金针阿姨，要记得哦。啊，今天阿姨要讲的，因为什么我叫金针阿姨？金针菇。因为我们住在金针山上，所以就叫金针阿姨。今天金针阿姨要讲的是五只小古怪，对。超3年前哦，琼金老师很爱问爱上爱去。在图书馆，甲吼讲故事本生囡仔读吼，咱跳透啊读到，咪讲也唔难难啊。体育本一个又也会经验，天意一个又做咧增加一个加种智慧啊，我用爱就是讲，因为各别俺要是广告本爱生囡仔读的。刚我上个教入也是上班戏团的琼金老师很爱教入的。啊，甲演出啊，记得甲演一个故事，就是讲，俺上班都有也参考赛还是，甲琼金老师甲讲，甲去做啊，都系导演嘛，讲个时阵爱上啊，创吼啊做一种啊，所以俺俺演出甲吼，俺都有也特别摕种米互做个啦，无拢是讲紧啊，嘛个安尼啦，啊，因大家讲我真好笑安尼啦，尤其吼演个种配音甲有个免洗碗吼，都爱做得按名安尼。做用大夹要做到变成吼带奶，像迄大奶妈安尼啦，让大家笑袂死。还是靠讲吼，真起来啦，演戏真好笑，嘛真好搞啊。演到遐落吼，只要有机会就演吼，我都袂去演。我记得我甲后生甲17、18岁甲吼，啊到岛上会做一只挂戏的演员，我就岛上会唱歌，然后甲。中广甲又该唱歌的训练班，不是俺有报名个戏的，不然俺爸讲吼，戏个要做埋结果唱歌的唔好，唔对啊唱歌的很好。等一下啦，我敢若讲我较袂好。哦，安尼哦。我差不多民国76年甲结婚，甲我结婚甲吼，我签迄个大公司推总吼，甲我会改见吼要4万元，毋过全咧互我老公讲会全咧用做金奖，所以甲金奖卡签嘛签好啦，按数来共创，因共创伊做无部分无落水嘛，你按做，
大概月就4万伫两咯，因演学个匠因嘞。啊，毋过吼，爱教讲吼袂出血啦，爱路讲会抬家来啊，某转咧袂转毋了，只有转咧，啊转咧了，本身嘛亲阮干面来咧做弄啦。毋过吼，每样像咯，转咧，既然伊转咧做弄，伊就会用心去做，会散漫去做，所以吼，啊做也感觉做弄袂袂难啊，可能进展10进展会穿快乐啊。所以紧张，咱就会紧讲尾，紧创歌，嘛该怎做得啊，真复杂啊。